欢迎收看斜杠青年，我是 Casper。 近期 New Balance 入主街头的情况是越来越明显了，从 Manners 的联名到最后竟然签下了余文乐作为代言人，然后990的 V4 又再度进化到了990 V5， 一切的一切都让 New Balance 在街头可以说是越来越常见了。而近期呢， New Balance Japan 更是联名了六间不同的知名日系品牌，连成了多达六双的 NB996。 今天 NB 抢先拿到了其中两双，究竟是哪两间日系的知名品牌呢？我们接着看下去吧。本次 New Balance Japan 连成的六个日系知名品牌分别是 Beans、 United Aero、 Atomos、 Nonative、 And Hollywood 跟 Mita Sneaker， 相信都是大家耳熟能详的日系品牌。而首先呢，我们就拿到了 Atomos 与 Nonative 的996版本。接下来我们就先从 Atomos 的开始讲起吧。本次由 Atomos 设计的996鞋款在两只脚做出了鸳鸯版本的呈现，而两边的色系呢都可以说是非常的鲜艳大胆，适合夏天的缤纷感。而有趣的是呢，在鞋舌上 Atomos 也做了半透明的处理，可以让你的996标签看起来前所未见。而 Nonative 呢则是用上了复古的风格做996的设计，经典的 Flying Logo 相信是许多 NB 的粉丝都不陌生的。鞋面上呢则是用了毛流感的长麂皮做处理，中底的部分我们可以看到做了相当程度的仿旧，所以你的中底已经看起来会有年代感了，加入现在的复古登山、outdoor 或者是工装的风格都相当的适合。而在内侧的部分呢， Nonative 则是用上了另外一个颜色的 Fine Logo， 让你的脚在不同的面向都有不一样的视觉效果。相信 New Balance 的996鞋型有多经典就不用再多提了，鞋面上网布、麂皮、皮革堆叠搭载，让996有了前所未有的鞋身轮廓。而这次的六款 New Balance 996联名呢，则会分别在 Beans、 United Aero 等店铺以及 New Balance 在8月3号正式上架贩售，喜欢的朋友可千万不要错过这六双不可多得的996鞋款。这是斜杠青年，我是 Casper， 我们下次见啰。